蒋诗豪。各位先生，请坐下。这段时间的农业课，咱会当放较轻松啦吼。因为电脑师问题，问题由护法的来参主为前现代做一个报告啦吼。首先，咱来感谢上天慈悲，祖师皇祖，师尊师母的两位头在一个大恩大德，加上咱荷兰前人的五代医生。咱前人点乱师苦心的栽培，用心的教育，所以呢，咱较有迄个福报，咱较有迄个智慧，来这庄严的文堂听道理。这嘛是咱人生来讲最大的福报啦吼。当然在报告的过程当中呢，咱就互相来探讨啦吼。首先咱来听一首歌吼。咱靠迄个因缘来求道、来修道、来办道，这个因缘。
会当吼足怪就对。啊，其实为什么咱即马吼不当有咧推行一个方案叫做开放报证？哦，开放报国种，就是讲，咱因为今年来呢，咱的迄个求道的人数呢，可能有较少吼，啊，所以呢，咱来推展着一个方法，讲，咱要怎去诱导咱的兄弟姊妹，哦，咱要安怎互咱的兄弟姊妹呢，会当爬起来即个上岸，毋通伫苦海当中呢。而且咧沉沦，而且咧轮回，所以呢，咱嘛为着要救度别人，嘛是为着要救度咱家己啦。啊，所以有当时啊呢，咱伫这人生过程当中，咱敢有去思考讲，咱人生最大的价值是伫对？人生上介重要的意义是伫对？咱敢有去思考讲，我人生过程当中上介有价值的是伫对？哦，这是咱家己心中的一个目标啦。但是咱要去回想，我一世人打拼到安尼，我的价值是伫对？我一世人安尼流汗流血安尼做安尼认真打拼。我到底人生的价值是对？可能咱有当时啊呢，唔知影。啊，所以过去呢，有一个小沙弥，伊就问因师父啊，讲师父啊，你敢会甲我讲我人生的价值是伫对啊？啊，即个师父听到即个小沙弥安尼问，伊就咧去后山抱一粒石头，甲即个小沙弥讲，你明仔载透早呢，甲即粒石头摕去菜市场卖，当然出价你拢比一支枕头啊就好啊，啊你毋通真正卖哦，毋通真正卖，啊咱若出价了哦。你搁甲即粒石头呢摸转来，啊，我较甲你讲，你人生的价值是对。我即个小沙弥听着师父安尼讲呢，计知啊呢，天还袂光呢，伊就甲即粒石头摸的，去摕去菜市啊，就囥大遐要卖就对啦。即个菜市啊呢，你讲菜市啊人足济嘛，人来人往，足济。啊，即摆一个乌仔送呢，就感觉足奇怪。啊，靠即个小沙弥呢，摕即粒石头呢，带遮卖啦。啊，伊即摆就甲出价，即粒10箍，即粒石头10箍甲你买敢好？哇，迄个小沙弥就传一支枕头啊，啊，伊就讲，伊就摇头。啊，即个卖菜，迄个妇人人呢？就讲，无我甲你出100箍甲你买，因为即粒石头呢，足适合呢。我咧生咸菜呢，减一粒石头啦，缀咸菜就对啦。迄个小沙弥惊一条讲，即粒石头，阮后山呢满山满市，会当卖100箍伊就赶紧甲即粒石头呢，摸转来甲师父讲，师父啊。即粒石头当要甲我用100箍甲我买呢？你敢袂当甲我讲人生上大的价值是啥物？即个师父呢就讲，你毋免着急，你明仔载呢，甲即粒石头摸去迄落博物馆的头前卖。啊！你若有人共款当甲你出价你若毋通卖，搁摸转来，我甲你
你人生最大的价值是啥物？我即个小沙弥呢，就做欢喜，就伫遐等到天光呢，伊就即粒石头摸的去博物馆，去博物馆徛伫遐。我嘛是博物馆啦，嘛是足侪人伫遐对啦。有一个少年家，看到即粒石头呢，真水就对啦，因为伊想要刻一个佛像，要用即粒石头来刻一个佛像，伊就甲即个小沙弥问讲，即粒石头1000箍，甲你买甲好？伊嘛比伊，佫摇头就对啦。无10000箍，甲你买甲好？这小沙弥嘛惊者讲，即粒石头有法度卖甲10000箍，伊就佫赶紧的甲即粒石头倒来问师讲，师啊，即粒石头呢，既然有人要出10000箍甲我买，你是毋是会当甲我讲，我人生最大的价值是伫底？即个师傅就讲，你毋免着急，你毋免着急，问仔在呢，你佫甲即粒石头摕去拍卖场的门口卖，共款的人啊，甲你出价，你哪毋通卖？你佫甲即粒石头呢摸倒来，我才甲你讲，你人生最大的价值是伫底？我即个小沙弥呢，就有咱遵照师傅的命令。伊啊，等到天光呢，伊就甲即粒石头摕去迄个拍卖场的门口遐卖就对啦。人来人往，拄好有一个头家人，伊这捌迄个石头的出来，看到即粒石头讲是1000年的石头就对啦，想要甲买转来做古董就对啦。伊就甲问即个小沙弥讲，小沙弥，即粒石头我10000箍甲你买甲好？即个小沙弥嘛摇头了。无我出10万、100万甲你买较好，这小沙弥听着一个即粒石头有法度卖到10万箍、100万箍，伊就做欢喜，伊就甲即粒石头呢，摸倒来甲师傅讲，师傅啊，即粒石头呢，既然有法度卖到10万箍，也是100万，你当袂当甲我讲，人生最大的价值是伫底？那么即个师傅就甲即个小沙弥讲，其实人生最大的价值，毋是伫外口，别人甲你讲，你的价值是伫底，你就会当伫底。其实人生最大的价值，是因为你内心有肯定家己的价值。如果你若以菜市场的价值来看你家己，那你当价值10箍、100箍啦。如果你人生的价值，若以拍卖场、拍卖博物馆即个的角度来看你的人生价值，那你的价值10000箍、1000箍哩。如果你的人生的价值，若像即个伫博物馆安尼，那安尼你的价值就是10万箍、100万。所以每一个人以啥物眼光来看待咱家己的人生，那安尼你人生的赞处就无共款。就亲像咱今仔日互我咧感觉，今仔日咱来坐伫遮，你若以夜香对白的心态来讲，就真现咧叫，无来袂使。你的价值就是伫遐哩。今仔日你的欢喜心若出来讲，一个月一班的体会班，我无来参加袂使，迄个对咱有肯定，对真理有肯定，对道有肯定，对天命有肯定，迄个价值就无共款。你若以众生凡夫的眼光咧看咱这个代志，那咱以后成就的就是凡夫众生。如果咱若以阮菩萨的角度咧看咱家己，那咧咱成就的就是阮菩萨。所以你也看较早有一个故事来讲，四脚参将士有啥物无共款？互我请问咱各位前贤啊吼，四脚参将士呢有啥物无共款？快关啊！
四脚朝上是有啥物无共款啊？咱想一下，哦。那么一般来讲，哦，四脚的迄个坐井观天，伊的思想就是讲，哦我咧一片天安尼尔，伊袂去想啥物代志，你就拢伫迄个古迹内，咱讲古迹内追青蛙就对啦。伊看伊的天是足细，所以呢，若迄个将士呢无共款，像是将士咱咧有一句成语讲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伊有迄个梦想，我一定要食到天鹅肉。有梦想就有动力，有动力。